外媒宣称中国路边摊容易致死，而这位英国博主却要挑战24小时内只吃中国街头重口味小吃，但结果却让人大跌眼镜。他要挑战不进餐厅、不逛超市、不吃快餐，只能吃中国的街头小吃。媒体曾疯狂渲染这些食物会让人病倒，真相到底是什么？新闻文章赫然写着油罐车运载废油，水被粪便污染，猪的尸体竟也被提炼成食用油，街头小吃更是喷射战士，套餐吃完就窜稀。秉承着耳听为虚眼见为实的道理，博主决定亲自上阵检验这些传闻是否属实。他想知道这些重口味小吃真的会让他生病吗？第一站，早餐。他一眼就看中了摊位上奇怪炸串，我能要一串这个吗？他指着炸蟋蟀串，表情略带兴奋。然而就当摊主把蟋蟀放进油锅，他发现了一个要命的问题，摊主的油锅里根本没冒泡，那油温估计连个鸡蛋都煎不熟。难道媒体的报道都是真的？他要生病了吗？看着油锅旁焦黄的蟋蟀串和深棕色的炸油，他的内心打起了退堂鼓。结果炸好了蟋蟀，他还是找了个安静的地方，决定鼓起勇气尝上一口。说实话，我有点害怕，因为油没有冒泡就说明油温不够热。他失望地看着手里的炸蟋蟀抱怨道，兄弟，蟋蟀甚至都不热。犹豫了一会，他还是决定先不吃，转身回去找摊主理论。没想到摊主相当爽快，立马答应给他重新炸一份。这次油锅终于冒起高温气泡，博主这才松了口气，重拾信心。虽然卖相不佳，但是他告诉自己别以貌取人，尝了再说。他闭上眼睛，猛地咬了一口，表情从挣扎到惊喜，最后捂嘴大笑。为什么我会害怕？兄弟，这可是蟋蟀！他对着镜头自信地喊道。咀嚼间，他的表情从惊讶到疑惑，最终则变成纯粹的享受。It's nice. It's nice. It's good. The thing that's putting me off is the fact that I know what it is. The spices that they put on this are unreal. Spicy, beefy, and I'd describe the texture as crunchy. 早餐惊险过关，为了去吃第二顿饭，他不得不坐地铁。不禁疑惑，地铁门我能挤进去吗？穿过熙攘的人群和地铁口，他来到了目的地沙坪坝 K29 超级美食市场。据传这里有疯狂的街头小吃，他兴奋地喊道：“进去看看！”通道昏暗，周围是涂鸦墙。博主跟着导航在里面转悠了半天，却发现美食城早就已经关门大吉。原来因为谷歌地图在中国更新不及时，很多地方的信息都是过时的。无奈之下，他们只好跳上出租车，继续寻找营业中的摊位。穿梭在狭窄的巷子间，他惊讶地发现一排排长毛发霉的豆腐。他指着摊位兴奋地说：“这不尝尝怎么能行呢？”博主果断要了一份。这次油锅欢快地冒着泡泡，食物在油中翻滚。不一会，一份金黄酥脆的炸豆腐就出锅了。他兴奋地接过炸好的豆腐，盘腿坐在地上，他激动不已，看起来太棒了。浅尝一小口，眼睛瞬间瞪得像铜铃，这味道简直绝了，再次印证了人不可貌相这句话。他感叹到辣味上头，他捂着额头喘气。重庆人爱吃辣，可真是诚不欺我。正享受着美食，一位戴口罩的当地人走过来与他交谈。It's really spicy. Do you want a bit? No, I'm good. I'm good. I didn't expect it to be this good because, like, with the mold on it, you're like, wait, what? Yeah, it does. But like, don't judge a book by its cover, I guess. Mate, it's unreal. 与小伙交流后，他又看到了一个熟悉的身影——中国汉堡。金黄色的馅饼在平底锅和烤箱中滋滋作响，香气四溢。刚出炉的饼皮焦香酥脆，他先来表演个现场试吃。虽然很烫，但一口咬下，他瞪大了双眼。兄弟，中国牛肉汉堡真是绝了，有了蛋白质。他想再来点训练前碳水漱漱口，来到水果摊买了一杯鲜榨果汁，对着镜头举杯干杯。一口下去，他瞪大了眼睛。现场试吃，这简直太棒了！吃完这些再去健身，他十分期待中国街头美食带来的力量。虽然一切都出乎意料的美味，但他始终没忘记那些骇人听闻的新闻。我现在完全不知道会不会生病，他忧心忡忡地说道。在重庆找健身房异常艰难，这么大个城市竟然健身设施稀少，距离最近的健身房也要15分钟，而且规模不大。他猜测这可能与当地的文化有关。等博主来到健身房，准备用街头小吃的力量冲击一下自己的极限，可刚练了没几组，他就感觉胃里一阵翻江倒海，强烈的胃酸灼烧感直冲喉咙。果然报应来得太快，就像龙卷风。健身前吃那么多高油高脂的食物，那能有好吗？小伙最后只能草草结束训练，回酒店休息。夜幕降临，小伙的挑战进入了晚餐环节。他来到了重庆最繁华的解放碑夜市，这里实在太棒了，每个人都在吃东西，看来是找对地方了。他之前就听说这里的夜市藏着各种奇葩美食，比如烤老鼠和猪鼻子。就在他四处寻觅时，一条长长的队伍引起了他的注意。虽然不知道是什么，但那也得排队尝尝。像是肉串里面塞了洋葱，他猜测到
招牌上赫然写着肥肠。经过热心路人的翻译，他这才知道竟然是烤猪大肠。好家伙，这可比炸蚂蚱刺激多了。在等待了漫长的45分钟后，烤好的肥肠终于到手。他低头看着手中的肥肠，用竹签插起一块送入口中。他闭着眼睛，表情享受，然后竖起大拇指去别的地方吃。坐在台阶上，他无奈地说：“奇怪的是，猪大肠本身没什么异味，反倒是里面的大葱让他难以接受。”他夹起一块肥肠再次尝试，我不喜欢吃大葱，然后哈哈大笑起来。他坦言自己对卫生标准有点脆弱。博主一边吃一边给自己做心理建设，告诉自己明天醒来一定会安然无恙。结果这猪大肠越吃越香，很快就把剩下的肥肠炫完了。之后他继续寻找最后一顿饭，一个不知道卖什么的摊位吸引了他。博主对着老板打招呼，指着饺子和土豆。老板夹起一个饺子放入碗中，尽管不知道是什么，他还是点了。接着他又看到了一个土耳其冰淇淋摊，摊主小哥非常热情，拿着冰淇淋在他面前疯狂杂耍，双方上演了一场冰淇淋争夺战。整个过程持续了很久，但他一直努力保持积极，又折腾了半天，小伙终于拿到了这个来之不易的冰淇淋。虽然冰淇淋味道一般，但过程相当欢乐。他拿着冰淇淋和饺子说：“来尝尝这些东西。”他顺手夹起一个饺子，闭眼品尝。这是什么我真不知道，但味道确实不错。博主一边走一边舔。当他吃完，24小时的中国街头小吃挑战正式结束。第二天，博主一觉睡到自然醒，他感觉身体好得不得了。现在距离昨天挑战已经过去整整36个小时了。他不仅没进医院，反而精神抖擞。他不禁思考，到底是自己的身体素质好，还是那些关于中国街头小吃的负面报道根本就是为了吸引眼球而夸大其词呢？相信屏幕面前的观众内心已经有了答案。